佮来看到美国甲泰国的金色饭市场军演起鼓，美军佮伫咧官方的面册刊文指出，台湾甲美国、泰国、日本、韩国等等的国家超过200位官兵做伙演习。毋过，咱像是因为这个字伤过敏感，所以偷仔甲文章内底台湾这个字汰掉。因那咱的国防部是暂时还未对这件代志做出回应。金色目镜蛇多国联合演习25登场，美国、泰国、日本、新加坡、韩国等国超过200名官兵同齐组集伫泰国。这项联合军演开始伫1982年，目前是亚洲规模上大的军演。We see our increased ability to work together for our collective security and sovereignty, and in every Cobra Gold, we better understand each other's capabilities.And build upon our collective partnerships. 美军透过金色目镜蛇演习，面册官方被总结来公布，台湾也有派员参加今年伫泰国举行的联合军演，这也是史上头一摆美军官宣咱国参演今年美泰金色目镜蛇演习。不过信息现光了后，亲像因为牵涉敏感。美军主办单位较晚就修改大文，将台湾的字甲删除。专家表示，金色目镜蛇演习兼具政治、军事、外交意义。台湾若参加，除了可能会以观察员的身份参加，也可能配合金色目镜蛇的特性，派遣陆战队也是特种部队来进行登陆的模拟、人道救援等科目。我想，台湾平常心以对，因为我们面对的特殊外交的情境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就是有些合作的项目，可能就是更低调进行。美国驻泰国大使馆官方资料显示，今年举办的第44届金色目镜蛇军演会继续到3月7日。目的伫咧提升区域内各国军队的协同作战能力，应对包括大规模天灾、甲网络安全威胁等挑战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